讲朴显泰是音乐的连接金刚不认识用的话有时他刚才纠正其实呢有时种种用虽谈人用故因为谈用是是来是去最后是是人用啊做么个不是人用呢以版就往金说你看他猜一个连接健康啊只是带过跟谈肉吃吃都多了最后会吃人肉他没讲这个版就王的故事南外有一部经叫做版就王经版就王经啊地方讲从前有一个版就王啊板脚啊，是两个国王的脚，有两个石那个板，石那个文板啊，所以称叫那板脚王。两板脚王做到国王的时间，最好是肉，每日都要有肉食，其实饭是没肉其实吃不得，常常要肉。几个黄种种的个厨子啊。马鸡肉都变挑嘞，啊，到了最后啊，都毛肉嘅，毛肉有一年啦，在鲁汉饮到二十四年嘞，四五岁一个四年嘞，睇我两三岁、三四岁啊，系四五岁，有四年嘞就是啦，饮到咧毛年嘞，啊，无助嘞，佢饮过嚟，睇嗰啲毛肉好本贵王室啦，就将把个四年嘞杀到嚟啊，把个四年嘞肉就煮了俾食。哦，个板就往食了个好，呀，个肉食太好食嘞，食肉食一也几多十年来嘛，是食到暗好食个肉。因此向厨师要求，他们厨官讲，你你二两个肉，个就惨嘞。那有按到按那个肉好食呢？个是由于你某一种做到二十四年嘞啦，个经理啊，几多二十按那个肉就个那个厨官就专门派你去做生意嘞。卢王看到有生意了就找到了找到了就是做到跟用了本怪王室哦这王上气头不低啊因为有没有生意了他就不见他尤其两三岁三四岁的生意呢像后爬红这位卢王爬出去就不见他遇到这位问题非常严重啊就一就走就不能发现第一讲话怪王室生意能用哦，个全国你都奉通起来讲，可你啊，你个国王安糊涂，跟我们似的啊，因此全国人反对，把两个国王逐走，啊，所以两个国王后来就变罗山，专门圣人，个详细在那个版就王经常有讲，所以因为圣人是到最后圣人用，啊，有一本书啊，啊，因为这种书非常要不得，天才用。高年生肉啊弟妹讲啊跟马跟肉最后现在讲生年的肉最后是可能下来的文章也就有事过这本书我看过他有一两百页下个生肉故事说所有的肉要满吃哪种要满吃吃到马跟肉最后是说人肉当中人跟肉就是生年的肉最后是这还好几年的啊我小时候生年的就属于毛病事态的啊所以因为生肉谈产肉命马干肉都难吃吃到最后就是同类把人肉也是所以因此之故林开金啊曾经讲做菩提子不准生肉以前林开金跟太妃菩萨讲讲外头上下有不饮肉食的鬼天啊人好福的人佛以慈悲为本哪有讲合福的人来生育慈悲心安差呢？所以因此这个林开金不准生育。而两下生育文章啊，人就因为讲林开金委托，给平嘛该发了讲。你莫想想，楚主他莫主持了，到中国传法门，你主拿林开金来做引进个法，个既然林开金上下主持拿来做讲也个也不仅可以应行一个很委托又蛮应行所以因为其好生肉想而生肉就讲点委托也个人啊
放三步啊，放两步进行为错放法，你还不是放佛啊，这个主持上下拿了运行你用讲为为错放神，所以两个人错恶中严重多啊，三步全部放啊，是一个太恶的人，所以我最反对两种跟乱出发的人啊，不应该有按理的说法，你去搞二十你去是好了，不要破坏啊全体的佛教，所以为了提倡素食并不简单的事情，而提供古人啊发了几多心血将提倡成功啊，在南北朝时间佛教都已经进行了，可是还是有求感染使用，要么你的呢两朝两武帝时间有一个云冈法师，云冈法师出空啊，所以都乱吃也是肉也是酒，当时智公就是博智禅师啊，杨武帝最尊敬的一位太和尚，智公禅师看到云冈按来乱来，他就骂你讲云冈法师你怕不要按来做啊，你按来生肉啊破坏佛智不好，按来对你自己有听我的影响，哎，他就问一个哎，我是以无事呢，是以无事就好，你根本也是众生肉是以无事，将来我看你做牛啊驼来啊这样驼以无驼吧，我真想说按你问你，后来不久啊用光四天四天啊就出了做牛，做牛在田中老人驼来，那么保持上次这个哥看到看到我这张牛啊就是云冈转世的就给你投来啊，那么这个保持上次就骂你，我当时就骂你嘛，啊你没有信用啊二手规矩啊，你说你是以无事，那你怎么你我都刚才的你们做牛投来啊投以无投，怎么你云冈啊你还没投来投以无投啊，他谈到保持上次的话非常该惭愧，当他创来创死创个来创死啊，所以可见南北朝时间两武帝时间一般出感染都含有福利福都随便使用的，而提倡素食谈何容易啊，两武帝以身作则，两武帝五十岁开始就素食不使用提倡素食啊，他的所有的出感染不准再使用啊，可是一直到唐朝啊也不见得我完全好，要不然你看下面那个人民认真的去问哈，还是属于那个托前太子的韩世朝王的文字啊，求这个林克进的十种状态以后接下去就是第十六样的第七行开始啊，金有繁密多是主肉最终之态不过一次，故土者贩卖啊贪为生育之人，必无食者亦不屠杀，故地食者同土错业斩杀成分可不在乎，两两行人文字啊也是出在行思潮啊，可见就在唐朝佛法的黄金时代还不见得功能就完全断除生育，也给托前太子在行思潮上这么有点个法讲，仅有一般凡夫你是个众生嗜好吃肉，主宰多牙各种肉，猪肉底部就包含牛羊猪鸡鸭各种肉，世间一种凡夫跟你是人谈着实施这个各种肉类，世间上初次一个太最太的罪孽没有超过吃肉，讲因为生育的催情态，因为你生育屠宰场就会上不下谁，所以因此只顾屠宰贩卖呀贪为生育之人，屠宰场上杀牛杀猪啊杀肉的贩卖为什么为了你的世界人因为世界人而生育，所以将为屠宰啊再杀牛羊而不饮食，必不是者亦不屠杀，家庭时间必定某个人去生育，这些在杀多少慢慢人呢，
在下多人要买，唔做起无用，一买啊无用一些嘛，个导演机就冇可能屠宰。所以言之子故，生有干人要老屠宰同催，啊、嗯，人民女士一张债，张债上，那么言之，故地实价同土错压，个生有干人老屠宰干人杀生干人，穷同错了个杀生罪压。斩杀成分，也斩音到杀成嘅高速嘅热分，可不介乎？咁可以唔介吗？啊，因为你生育，所以就咁样再杀；你系唔生育，你就唔会再杀。最大嘅汉徒，现在一般屠宰场杀生卖肉。第一天唔会讲话，我准备一杀来买本寺庙，那件寺庙会卖肉。第二天寺庙一天唔会去卖肉，所以自己在杀一天不会寺庙，因为佛师学佛嘅人一天是四五十，已经啦成个人来成为习惯。太大多地区嘅人都是四五十，冇信用，所以在杀嘅人一天不会一个寺庙来杀杀。因此自古最大汉徒出家人能够避免这个罪孽，不会老杀的人同罪。下生有文章的人公开讲，生有老杀生的人老屠宰的人不会同罪，这样断这件的平白的件的任罗王，这件任罗王的角色都做不到，乱讲话。家庭系无认识，点样要屠宰呢？那么基于常识，同你讲，你众人无认识，有时间中也有很多人杀生，那是哪个一回事？因为你是几张杀，你系无是几唔去杀，所以古人有句话讲：一日吃斋啊，天下杀生无我分。你发现个根本就挨二十斋，尤其菜价几时哈？菜价几时平常方便？那么你都有一年挨几么年哈？或者六十年，或者是讲去家嘅麦嘅纪念日，也系为祖先，也系为父母，我哋基本嘅素食，我基本嘅食材。那么基本嘅环境素食，嘅基本嘅杀生嘅罪孽，你就冇嘅一份。你系冇有两种信仰，你基本嘅种人冇信仰，你还是有一份。人家说那边呢，你们你都有信仰嘅人啊，你有信仰，只是基本嘅你冇去食，天天唔系冇吹。穷养有沾染的生育的债债的一分罪，你还是有一分。所以反映金门人没生育，那金门人就免除了你的善养，你就没了个杀生罪。所以人之子故，因为人有事人将会债债，没事就不会去债债。这个次元的脱离嘛，没人爱买卖不买你呢，就这么好比杀生呢。所以人之子故，前个年来把这个出家人已经养成完全舒适的习惯了，一种传统佛教的习惯是非常好的事情，是一种迷德。你莫去论功德不功德，且莫论该错恶业的传教士敢讲话讲牛羊失错有何功德，你莫去论该功德不功德，我且莫论功德，就是爱无意识的肉类对于这个债杀方面，你就没沾染一份你就不会沾染到一份的产业那么现在我们无论去到哪一件事没有，清清香香，一天不会有分享的弥陀走出来比如我说我们要不要重要，我不问讲好，除了福村的人间有人住肉跟弥陀问风票有多少位来会问多去把人来，平常时我们两位都是清清香香的弥陀，只有全素食的宰菜弥陀不会有个分享弥陀。原因就是你既然是完全素食，也不吃的一点不吃的清香庄严也非常重要。家庭那个开放寺庙都可以做肉，做家人都生肉，跟老师就有什么一样个老师兄你都重要嘛，个要不是一拜啊，个拜做嘛，个那个老人都重要嘛，你信用几啊信用，你重用几啊重用，个老师兄重要，完全都没你要，不吃的尊敬，不吃的尊重，所以无论如何，
最大撼动，俺们要保持出家人绝对舒适，出家人必定的舒适，不能是肉，不能是五行，俺们要参与个修道者的气氛啊，这不会沾染到一点个分享的蜜糖。所以俺对这种的破坏舒适的文章，俺非常反感啊，因为感恩真正被提倡成功，那些问题是非常严重啊。佛法可能由此就消灭啊，中国的传统佛教从此就会彻底消灭啊。你不能因为讲的南传佛教有啊可以肉身，那是因为几套班啦啊，那几套班加个事情，那人既然没套班，寺庙去搞煮饭吃，家庭不保持舒适，你想想，跟寺庙差嘛个？跟寺庙我们就等于老鼠屠宰场中央了，非常可怕的事情。所以啊，绝对啊要看大家一天最大限度寺庙要保持这个舒适形象啊，你们要提倡舒适非常非常不容易，一概念呢、啊、为了保持一个形象舒适都不容易，尤其在家人要保持舒适更是困难。真多以前台湾进行的用法高在家舒适用法高的人哈，这个注重这个舒适哈，也要注重形象，一些的出分享的游戏都养到都是我们的。我记得我不怕我的阿公阿婆都是舒适用法带啊，那么几舒适了几难我一找我的难我的碗筷绝对没让我们分合啊，叫难我几个我的煮既然可以保持全家做什么按照做呢，经验被沾染到分享啊就不全家了，只有一个脱离损害，还是以后虽然不依损罪该不高，可是给对提倡舒适呢是拆迁后帮助心态啊。所以言之只顾你跟你的保持舒适已经不容易了，所以爱不卡爱是一些阿公过程，爱是一些以前爱看阿公阿婆给这个人的事，你没老爱等你的其他的人想的分出的作息中下给人的事那我谁做的爱是比成阿公过生以后阿婆其实一个人舒适其还是那我一问出来七个那我一直谁做的其没老爱人穷下一种做事，人人从那边呢家庭分出来再出来穷一种做会发生问题一个修法有一个在家是在个书用法在用根本的几多岁是在个人不对是都落的六十两岁的，因为给平常舒适不好，身体的其他的勉强的都没舒适了，冲一张照，冲一张照，几次刚刚我一张物业们，给做行各做各条方啊，直接反条人一点不用出来，哦，既然是湖南人哈，用满足亲朋派亲三代，可能啊，这个舒适观念上没去完整，是来是去啊，快就夹啊个人家分出去的。叫他分出去叫那一看到说阿爸这父奶呢说哈父奶我吃试看的吃试看啊结果就按了叫他三年五块就继续怀疑了，然后呢反正人家不是的江苏也不是的休息了呢就扣钥匙吃了几多十年才一百出情书枪枪还有一个背后吧你是两岁是在世都起是两岁骗平时唔得好啊，平时就个医生讲啊，干掉二十分呢，是仔啊唔会好。佢想二号就二十分，佢二十分呢，我看见冇人敢做卫生，我老要开仔啊，有罪啊，冇人敢做卫生。冇人敢做卫生，咁样嘅时候呢，就自己走一条嘅宿舍地方去买嚟食。就自己去开睇睇，咁多几日都食嚟咪，我看见都做卫生。有好嘛？冇好，过两下年重阳死，有咩事？不见得讲话，医生喊你吃饭就会好，没好啊！这个是的真假，有嘛个用啊？所以菜感染一感染舒适哈，很多问题不容易哦。所以双方有个说法有感染吃饭，天气一该落雨个是在来是在呗，中午吃饭你面前能不要一起摘出来是的是因为该问找黄几人师傅呢有个魔害姐魔害姐可能老了网头师傅冲样两家的量三多讲来吧就说阿爸这是魔害姐呢哈
莫系这样，我都望透视，可能连视两三次。那我就按这个手法了，结果后来呀，就四海去了，讲的都是了，糊里糊涂。所以，苏轼几十年而保持都挺难的。莫讲话，不要公开，不要去自由。那世界上没一道不谈肉食的，没一道不谈肉米的。哦，你们该最后是，其实都是闯空的观念。言之之故啊，你要保持舒适，都要有自己坚定的信心。还没坚定的信心嘛，你要走出去投资，啊，没人第一事情。所以言之之故呢，要舒适而保持不容易。还记得你这次台哈，听一次台噻，哎，时常有两个年轻的呀，被调去做军服。你们一向是舒适呢？一到船行啊，就当然就没舒适好事了。给你做军服，做阿兵哥那个领袖呢，那有舒适呢？我天天师傅呢？他一想想，第一次师傅呢，睡不着，进盘进吐。但是一两百过后就是事了。后来到回来讲清好事。等到呀，第一次太阳结束啊，转到以后，也没有个干事都没得好事，用个事呢？同样是的。干事都好事嘛，而谁要给我就好事，总裁先不完了。而保持舒适不容易啊，尤其太干你了，像两几天的饭条一些的酱菜，按那个舒适更不容易，没想按那算舒适。所以言之之故，保持舒适特不容易，而破坏亲家，一篇文章可能就整个破坏，而破坏亲家。所以有人在传教场上公开讲那个话，我非常反感。你没讲，你除了魔王以外，没人敢讲啊！你个话，那你气场都来不及嘛，样板还可以改一破坏，所以经常有人问我讲，哎呦，俺艺术菩萨在嘞，俺屋卡又免不了，而且祖庙呢，唔是做得冇好，街上人就搞这个，就吃豆腐啊！你来进去啦，就你就想豆腐啦，喊你把拿一开那个很多像那个侍从啊，跟着那些东西不也去吃？喊叫你是准跳舞时候了，你管什么？你还是一种糊涂法。你莫爱啊，就讲这有不生育的菩萨，俺们是看到有生育的菩萨，生育就会罗刹，一天唔系菩萨。你爱做菩萨就不应该生育，爱生育就去做罗刹，不能做菩萨。因为罗刹鬼是专门生育，这个是生育生人鬼，以前要生人肉啊。那么你要和菩萨的生育，这个就不是艺术啊，这全部是菩萨，这所有生育这都是菩萨，那叫没菩萨，这又何必修呢？这是在修业的意义嘛。所以这种做法太不应该。为了有很多年的书斋就公开宣布个没有紧，佛法不能按你做啊，哪佛法做年轻也是应当吹个玩事啊，天佑就是专门讲这种人，跟某个天佑的做什么娘老王就等着这种人来判啊，所以应当二弟讲生育是不是好事情啊。那么尤其出感应真不应该，所以我前面这个所解读的文字都是属于拖前太史的西门都行是早上解决出来的，下面有个信用阶梯三哈，跟春三行文字啊，跟是从梵妙金菩萨这个四十八行这个第三条解决出来，也是艾斯嘎解决出来。所以呢，下面做个梵妙金，因为视力不好，现在都是没有信用阶梯三出在梵妙金菩萨界，要不知孤信用一千用不得是腾太慈悲心种子。一切众生见于下希，是故一切菩萨不得是一切众生用，身用得无量罪，若故是者犯请求罪。两个条件出在梵妙经菩萨戒四十八条请戒当中的第三条。现在一般菜干人菜干修菩萨戒哈，都是修六重二十八请戒，因此你看到个六重二十八请戒的戒本哈啊，基本无了个不身用戒，其中因为讲。艺术的这种无理条嘛，所以艺术用那有什么关系呢？其不只讲个菩萨的名字是什么的，菩萨的不会像个六重二十八情可以包含，六重二十八情是为三神庄稼这个特殊的建立
啊，地人修菩萨戒是同修一切菩萨戒，凡是菩萨所应修的统统要把他们参与，不能因为讲话，哎，你强修六重一十八境界，基本都没讲，这就可以不是修，没安的。菩萨戒法没安的，菩萨戒法你无论以哪一种修，同修一切戒，凡是菩萨戒统统包含参与。蔡感应以蔡感应的范围可以做到的，统统包含参与。出家菩萨戒，出家菩萨可能做到的，统统包含参与。啊，以下从前呐、啊。太玉纯蔡家姐哈，蔡家菩萨修戒都是经济方面经，都是方面菩萨戒的是从事是不经戒，因为方面经菩萨戒有明文讲，国王修位时，八官修位时，应贤修菩萨戒，可见蔡家菩萨修菩萨戒都是用方面经，啊，那是来台湾以后，台湾光复后第一次传戒蔡太玄师啊，根本无戒本了、啊。蔡家菩萨佢冇戒本，那癌症一潜出嚟嘅，要破四戒定嘅六重衣食八件戒律，用谣言啊下出嚟分问睇下。那么后来啊，台湾传戒就蔡家戒统统用嘅六重衣食八件戒，老实讲，嘅六重衣食八件戒系癌症捉出嚟嘅，诶、系癌症捉出嚟嘅，咁当时根本冇戒本嘛。那系十三传戒让用去一个印出长虹印出嚟。啊，那么从此以后，所有蔡家戒都是用这个六重音十八境界。那么该当时因为当时的戒是因为讲，既然蔡家戒老出家戒没重用过好，出家人是方便戒，蔡家人是用六重音十八境界。当时该种的分别还已经没赞成，可是该当时还是四年的。太玄师修戒二十五岁，俺十三传戒俺让二十七岁，俺是一个四年的。讲话跟着太无常，不会接受。艾提倡讲话应当菩萨戒都重要，以后啊数字方面各方面都方便，可是给当时的戒子都认定讲，哎，蔡家人说叫六重二十八境界，实际上给讲安人六重二十八境界讲不清楚啊，所以因此之故呢，凡是菩萨戒要包含一切，蔡家人能做到的统统包含在内，不能因为讲个六重二十八境界无就算无，没安尼啊，该不必讲必修戒三昧戒。这就一天的鬼天，必修戒有必修戒的戒条，三昧戒有三昧戒的戒条，菩萨戒中包含，既然到菩萨嘛，菩萨应当做就应当做，所以言之之故啊，我提倡修学千难万难，千个年来都根本要提倡成功，那多了根本要做到人部分，那是非常可惜的事情，言之之故呢，来切对希望大家我要保持这个尤其出感染的舒适，这天不能走到破坏啊，因为要是前过年的不容易成就的功德，没到了近半年真正没法走到人破坏啊，家庭讲啊，有人用这样的方式去多处发文章，没看动火手啊，七八年前用这样的文章印传单，可能全台湾各市民都记，挨俩都记啦，哪有个地方冇记呢？所以挨看到之后啊，挨曾奖把个拿个文章拿来养印，以下永远下心来问啊。那么因此挨要把人们个心里有几张拿来印，印到了基本几个佛教杂志，希望其能够讲法，嘿嘿，阿叫无常，杀尘太坏。我想到下列的文章你们叫他麻事，叫他都麻事啊，所以言之之故你们不敢同意啊，该的佛教杂志基本上不敢讲话，该几人都不敢讲啊，当然就没人讲了，所以这都根本的关于人反对啊，这个舒适的话啊，破坏舒适的话没人讲话，太无常没人讲，那么多了根本的我这个无名受罪我是不讲，这就变成没人，他家人都没人，没人讲话嘛，爱回讲不好，最大汉都根本人爱还是算个老一辈，论年龄爱已经七十岁些，爱不讲话没人讲了，无论如何，无论有能够做到多少，亲爱的力量，所以爱将我发心讲也不给，年年出两位啊。
这里的经文讲这个啥用意啊，保持这个传统佛教啊，尤其出家人的素食莫不能破坏，希望大家啊，出生以后有这个六淫带有流通出去，唐多的人的互相啊传递，希望大家能够保守这个啊清香的佛法啊。那么第二部经此行经都来为讲的下礼拜开始啊，拜六啊，讲这个娱乐场景，讲娱乐场景啊。那么我的意思嘛，请将因为礼拜日讲灵验经，老灵验经有帮助的哈，有互相发挥的，按来比较啊，还有意义。所以这个灵验经处处讲娱乐场，那我有专经讲娱乐场，第二本经是专讲娱乐场，第八有九种比喻啊。那从下礼拜开始讲下个拜六讲娱乐场经啊，今天就讲到这为止。